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由于空气污染、空调的使用以及感冒、食物刺激等，越来越多的人容易发生咳嗽、咳痰问题。咳嗽不仅仅自己难受，还会影响社交和打扰别人。前段时间我家小孩也是一直出现咳嗽的问题。小孩和大人的咳嗽不一样，大人可以吃药打针，小孩体质较弱，吃太多药对成长不利。前段时间带小孩回老家，遇到了一个老中医，他建议我们用食疗的方法来治疗，并且跟我们分享了一道治疗咳嗽的食疗茶饮，有很好的止咳化痰润肺的功效。我回家给孩子隔三差五喝上一次，1周后小孩的咳嗽真的好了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8克甘草片，甘草片对清热解毒有很大的功效。当牙龈肿痛上火时，可以喝一点甘草片泡水，夏天喝一点，对于防止上火有很大的帮助。第二，可以补脾益气。中医上经常提到脾虚这个名词，脾虚的情况下会导致失眠、多梦，甚至还会出现一些更严重的情况。当症状比较轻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用甘草片泡水来缓解这种症状。第三，可以止咳化痰，甘草片泡水对于止咳化痰有很大的好处。由于是一些有气管炎或者是肺气肿而导致的痰比较多，咳嗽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可以选择甘草片泡水缓解这种情况。第四，可以缓解止痛，无论是胃痛还是腹痛，通过使用甘草片泡水可以帮助缓解这种情况，和其他药物相结合起来疗效会更佳。甘草片清洗干净之后先放在一旁备用。现在准备5克的干菊花，菊花微寒清热，能够疏散肺经风热，常用于治疗风热感冒、肺发热、头痛、咳嗽等症状。第二，可以清热解毒，菊花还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这是由于菊花味苦偏寒，在各种疮疡肿毒的治疗上面有着非常不错的效果，常与金银花、甘草同用。第三，可以抗菌，菊花还有抗菌的作用，之所以有这种功效，靠的是菊花的挥发油，这种挥发油可以有效地抑制细菌的活性。第四，可以抗心血管疾病，菊花还能抗心血管疾病，因为菊花中有一种叫做黄体酮的物质，这种物质可以抑制冠心病、高血脂、动脉硬化等病症。第五，鲜菊花具有降血压、消除癌细胞、扩张动脉和抑制的作用，长期饮用能增加人体钙质，调节心肌功能，降低胆固醇，适合中老年人和预防中风性结膜炎时饮用。第六，菊花除了涂抹眼睛，还可以消除浮肿之外，经常泡一杯菊花茶来喝，还可以消除眼睛疲劳。如果每天喝3到4杯菊花茶，对恢复视力也有一定的作用。菊花清洗干净之后，控出水分放在一旁。接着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被人们誉为长寿果、金不换，主要生长于长寿之乡广西桂林永福县，当地的长寿老人们就很喜欢用它泡茶，是一款具有保健养生效果的饮料，其实也有着很多的功效，但是大部分人都不是特别了解。根据中医的说法，罗汉果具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咳等功能，可以延长寿命，发挥养颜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罗汉果富含糖带，比蔗糖甜300倍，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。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氧化、美容作用，
具有降血脂、减肥的作用，改善肥胖者的形象，成为爱美女性最佳的一款选择。第一，罗汉果还可以预防感冒。新鲜的罗汉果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而且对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作用。只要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、开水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，在感冒初期能够更好的控制，达到治愈的效果。罗汉果的含糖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不良影响，而且对糖尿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在预防感冒的同时，它含有蛋白质苷成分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老化。第二，可以润肺养颜。罗汉果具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，长期饮用花茶具有滋润、干燥等功能。多吃罗汉果还能发挥养肺的效果，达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改善咳嗽的现象。可以说，这绝对是最好的一款选择。第三，延缓衰老。罗汉果中含有多种微量元素、果糖还有粗蛋白等等，能够有效地发挥美容养颜的效果，延缓衰老的出现，而且还具有防癌、防结核病的作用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长时间的使用罗汉果。下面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加入大约800毫升的纯净水，开火将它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20分钟之后，这道甘草菊花罗汉果茶就煮好了。煮好的罗汉果止咳茶，我们倒入杯中就可以饮用了。罗汉果有护肝养化、提升免疫力以及抗癌的功效。甘草是一种补益中药，它主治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补脾益气、健脾之功效。菊花可以疏散肺经风热，清肝热、平肝阳，既能疏肝，有治疗风热、感冒、头痛、目眩等功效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